这里有没有跟小片一样，为了看男明星的帅气颜值而追剧的呢？让小片星星眼的有韩星手举手一同舞，小时候就会去追仔仔、张孝全、贺军翔。今天就来看看贺军翔的近况吧。今年36岁的台湾男星贺军翔，2003年凭着一张帅气的演技出演偶像剧《七年级生》而受到关注后，接着更是凭着一头招牌长发与特殊气质而成为《恶魔在身边》、《换换爱》、《斗牛要不要》等经典偶像剧的御用男主角。他过去总是甚少与合作的女艺人传出绯闻，再加上帅气的外表与敬业的态度，而在亚洲地区有着风靡满千少女的小男神地位。在2017年6月3日，却无预警的在网络上宣布与圈外女友结婚的惊人消息，甚至更自曝女儿已经在美国出生4个月了，使得许多粉丝都瞬间尝到失恋的感觉。大胆公开后，更是直接晋升为晒娃魔人，并于7夕情人节抛出女儿的超可爱宝宝照，并附文写道：看剧本有迷你情人陪，真好。小美宝祝大家情人节快乐，太可爱，我已融化，也引得许多粉丝都忍不住的乱呼。美宝眼睛像芭比，长长的眼睛，小美宝简直不要太可爱了，宝宝的小情人好幸福哦。不过你可知道3年过去后，当初还是一个小女婴的小美宝，如今变成什么模样了吗？从照片中可以看到，身高180公分的贺军翔不但跟女儿一起穿粉色系的休闲 T 恤出门，父女俩一起走在路上很吃惊之外，更让人眼睛为之一亮的是，过去还只是一位小女婴的美宝，如今竟暴风抽高奔，已经长到饱饱的腰部了。而看到这如此使人惊讶的画面，加上贺军翔又附上超有爱的暖心告白，喜欢牵着你手的时刻后，也使得许多粉丝都忍不住瞪大眼睛的赞叹。果然遗传老爸的好基因哦，美宝的腿好长哦，父女俩连走路的角度都一样，好神奇哦。3岁小美宝那双遗传老爸的好基因大长腿，真的是太惊人了。相信她长大之后肯定也是一位不可多得的美人哦。